这几天，一段沈飞歼50降落的视频正在网上流传，画面中起落架已经放出，高度在不断降低，同时也能清楚地看到两个可动翼尖正在不停地扭动，不断调整机身的姿态。过去曝光的歼50视频几乎都是平飞状态，可动翼尖的作用不明显。这次是降落，速度已经很低了，要产生足够的气动力矩，翼尖的偏转角度就要变得更大才行，这就更容易被发现了。6代机为了实现极致的隐身，把垂尾这个大反射源给去掉了，也就不能像之前的飞机那样通过垂尾的偏转来调整方向。要实现机动，除了使用推力矢量，就只能在机上想办法，要么是 B2 歼36那样的开列式方向舵，要么就是歼50那样的可动翼尖。那么这两种方案，歼36的开列式方向舵相对比较稳妥，但调整的效率可能会低一些。而歼50的可动翼尖转动范围大，甚至可以竖起来，在各种状态下都能提供充足的气动力，调整效率比较高。但是对飞控设计和机身结构强度的挑战会比较大。现在这两种方案同时都在进行，大家一般的理解是分工不同。歼36是远程的重型的2线使用，对机动性的要求不高；歼50是中程的中型的，要上最前线，所以对机动性的要求高。但是从试错的角度来看，也可以理解成两种技术流同时开跑，看哪个更能跑得通，跑通的入列，跑不通的或者效果差一点的就当技术储备了。从更大的视角看，无论采取什么方案，6代机的整体造型就是一个字扁你没了垂尾，可不就是更扁了吗？同时也更像自然界的鸟类了。咱们可以想一想，好像没有哪种鸟是有一个垂直尾翼的吧？为什么鸟就不用进化出一个和翅膀垂直的尾巴呢？因为用不着啊。对于鸟类来说，垂尾是一个多余的结构，它的功能用尾羽和翅膀也可以完全实现。通过调整羽毛的角度和张开的幅度就能实现机动用不着再单独生出一个功能单一的器官。比如向左转动，左侧的尾羽就张得更开一些，右侧的尾羽呢就收拢一些，左右阻力不一样，就实现了转向。开列式方向舵也是这个道理。其实相对于人类只有100-200年历史的飞行器，经过1万年进化而来的鸟类是一个更加高效的飞行系统，没有一根羽毛、一块骨头、一条肌肉是多余的。如果按飞机的术语，鸟类就同时实现了无垂尾、可变后掠翼、柔性蒙皮、翼梢小翼、短距起降、自主飞行等功能，而且消耗的能量极少。当然，鸟和飞机也存在一个重大的区别，那就是鸟类不用高速飞行更别说超音速了，也就不用去应对高速状态下的复杂气流。但它们的底层逻辑是相同的，就是要付出尽可能少的代价，消耗尽可能低的能量，实现最多的飞行功能。按照这个思路我大胆猜测一下，更下一代的战机可能会进一步的按照仿生学的路径前进，单一功能的构件越来越少，每一部分都要负责多个功能，一生完全融合，甚至还能做一定程度的变形，而且速度更快，不仅更加隐形，整体效率也会更高。当然，前提是要在材料、电子、力学这些基础学科方面有更大的突破，这是对综合国力的考验。在6代机方面，中国已经跑在前面了，希望7代机也是如此，这就要靠屏幕前的年轻一代了。